冰箱有哗啦哗啦流水的声音。通电正常，压缩机工作也正常，但是不制冷是什么原因？可以来到冰箱后面，拆开这个挡板，用手摸一下这两根管子，如果细管是微微发烫的，粗管是凉的，这样是正常的。但如果这两个管子都是常温的，甚至粗管是温热的，这种情况一般是冰箱缺氟了，需要先查漏点、处理漏点再加氟，不然即使加了，很快也会漏掉。